欢迎您继续回到时事大家谈。英国金融时报最近报道了中国教育部下达新指令，所有中外合资大学需设立党组织，并且授予党委书记、副校长职位以及校董会的席位，这将使这些党员高管能够直接参与或者影响学校的决策和发展。报道引述知情人士的话说，这改变了游戏的性质，对学术自由的控制更加不予掩饰。与此同时，几名中国公派学者在美国大学校园建立中共党支部，对赴美人员进行宣传和吸纳，最后因为违反了美国法律，只得自行解散。在习近平“党领导一切”的口号之下，镰刀斧头进军校园，思想自由、精神独立的高校文化是否将消失殆尽？中国的学术发展与世界的距离是否越来越远了呢？今晚的节目当中，为您邀请两位嘉宾来就此展开讨论。第一位是中国独立作家、异义公知慕容雪村。慕容先生您好。你好，欢迎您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是。第二位呢是香港浸会大学传理学院高级讲师吕秉权。吕先生您好。你好，欢迎您。我们也欢迎我们的听众和观众朋友，您现在就可以开始拨打美国之音的免费热线电话来参与我们的现场讨论。我们的电话号码是400-120-0551，您还可以通过 VOA 卫视在 YouTube 的网上直播来收看，并且加入我们的现场讨论。我们的网址是 youtube.com/VOAChina。我想首先我们要来看看，在英国金融时报里的报道提到了中国教育部的这个新指令，其实早在今年的8月份就开始讨论，但是一直到中共的19大之后才最终确认做出了这项决定。所以也有分析认为，这就是要来完全的落实习近平在19大上我们刚刚所提的党政军民学东西南北中，党要领导一切，这已经开始落实了。我想先请教慕容雪村先生，作为中国知名的公知分子，您怎么看待中国教育部的这项新指令呢？这个呢，肯定是在贯彻这个习近平政府的这个这样的一个精神，那么就是要党要把一切管起来。但是这也是呢，就是他跟学术自由啊、跟精神独立啊、跟这些东西一点关系都不沾。那么就是中国政府呢，在最近呢，他要重建一个集权政府，他要严格的控制社会。那么在这个之意之下呢，就是我们所想象的那正常的那些学术自由什么都不存在了。而且呢，这个政府呢似乎也压根也不重视什么学术自由。他们甚至会认为呢，这种过度泛滥的思想和学术自由呢会影响他们的政权安全。我觉得这个判断其实倒是对的。如果只要人们会思考，就很难一直忍受这样的统治。是，所以在我们今天这个讨论的标题，我们就提到了中共的这个新做法是不是让党来指挥脑袋。所以您是不是能跟我们谈一谈，您觉得这样的一个新指令如果下达之后，这些所谓的党组织还有这些党管的这些高管，他们能够对学校的学术自由，您刚说学术自由基本已经不算存在了。我们也知道2003年开始同意让中外合资在中国办学以来啊，现在在中国有2000多所这样的一种中外合资的机构。如果说这2000多所的机构完完全全都来设立党组织，由这些党务高管来涉入来管理学校的事务，您觉得会可能带来什么样的一种局面呢？党肯定是管不好教育的。在2003年，包括后来设立的那些就是国外的教育机构，在中国开办他们分支机构，那大概还是在胡锦涛时代的事情。那个时代的中国政府呢，希望对外开放，希望一定程度的对外开放，不仅是商业上，也包括教育上。但是现在呢，形势变了，在这个新政府习近平政府这个主持之下呢，就是这个他们压根不在乎什么开放，他们认为呢，过度的市场化程度，过高的市场化程度跟过度的开放呢，会影响他们的政权安全。为了这个呢，他们要降低市场化程度，这个受打击呢，不仅仅是这些教育机构，也包括所有的商业机构。当然在这样的下来呢，我相信就是这些教育机构呢，一定办不好。而且呢，这个学术自由受到影响呢，我相信这些国外的大学呢，可能相继会退出中国。事实上他们虽然中共呢希望能够保持一定的市场化程度，但是呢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我觉得教育行当的这个对外合作基本上没什么希望了。
是，我接下来想请教我们在香港的吕炳权吕教授啊。那么香港也有很多人说，作为在中国的这个第一线，它的受到的影响可以说是最直接的。能不能跟我们谈谈最近在香港校园类似像这种中国政府的影响力，影响到香港校园学术自由？我们知道前阵子在港大的这个民主墙的争议就是一个例子。跟我们谈谈您在香港的观察是如何？那么您对于这次中国教育部直接这样明令要让各个外国大学来设立党组织的做法，您的看法又是如何呢？香港那个大学的学术自由啊，近年就是越来越受到那个北京方面的一些压力。从那个校大学的这种管委会来讲呢，这些校董会的主席呢，都是一些比较深红的人，就是贴近北京意识形态的人。然后呢，他们对于这个校长、校政的那个控制呢，也有那个话语权。比方说，在这个香港大学的这个校园呢，本来大家去讨论这个所谓港独的这些议题呢，有这种言论的自由啊，学术的研究的权利。但是后来呢，这个八大那个校长啊，他们发起一个联合声明，就是说这个港独是不可以讨论的，变成了这些纯粹学术自由，那个理论上的探讨呢，也不可以。然后呢，校园呢，比方说搞一些研讨会，或是搞一个有关于占领中环的这种纪录片的播放，但是呢，由这个戴耀廷或是陈建明等等的发起人过来研讨呢，然后有大学呢把他们就是拒绝于校门之外，觉得呢他们就是过来播读，像这种情况呢以前没有发生过。然后在这个整个大学的那个人事方面呢，越来越多就是来自大陆的这个海归派的人，在各个重要的部门呢当一些领导职位，这样呢肯定呢会把这个学术自由方面呢就是施加越来越大的压力。然后怎么看这个大陆方面现在在要求中外合资的这个大学搞这个党支部呢？我认为他就是这个以前习近平搞这个七不讲，现在就是反对这个一些普世的意识形态，一个普世价值。然后呢，在大学里面呢排查释放教材，然后呢要把自己实习祥实的重要讲话，要他们呢敬校园、敬老歹、敬教材相三敬。然后呢，还缺一个空位，就是这个中外合资的这种大学，习近平要所谓这个党政军民学东西南北中都要全管到位。这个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现在在十九大之后呢，讲的最重要就是党领导一切，而习近平呢就是党里面领导一切的人，所以呢，这个有一定的那个。空位，中外的大学还没管好，还有一点点那个可能空间的话呢，他肯定不会放过这个机会。好的，我们现在在电话线上还有网络上已经有不少的观众朋友等候发言了。我想在两位继续我们的讨论前，我们先来听听在电话线上现在在等候的第一位观众朋友，是来自宁夏的高先生。高先生您好，请说。你好，张玉文小姐。你好。共产党是个非常复杂的组织了，林林总总，五花八座，士农工商，什么样的人都有。但是呢，简单分析一下吧，大多数都是一些唯利是图的功利主义者。他入党就是为了升官发财，这多数都是这样的。在中国，你要是不在这个党的机器内生活，你就很难有所发展啊。还有一部分呢，就是说是。加进去凑凑热闹，这种人，就是说是被人卖了他这种数钱，当然他有一种存在感，他可以在那个圈子里面找点存在感了，找点安全感了什么的。反正中国不允许你成立这个组党结社嘛，所以说加入党了，每个星期几一起聚聚会、喝喝酒什么的。还有一小部分就是贪腐分子啊，白天就是。就说是聚贪聚腐的，白天，算计男人，晚上玩弄女人，像这种贪腐分子是真正掌权的，
所以说，共产党这纯粹这个，我是对他不是，他就是一个活稀泥的政党，在那个地方实用主义的政党。好的，怎么能维持他的政权？谢谢。好的，谢谢您，高先生。我们再来听听下一位，这是来自浙江的庄先生，您好，请说。庄先生，这个党领导意见。你好，党领导意见应该是毛泽东在文革的时候提出来的，说白了这个就是党控制一切，共产党就是说因为面对因为中外合资，可能就是说还会比较有一点自由，这个可能就会滋生出对共产党会有一个摆脱，可能有一点摆脱共产党的空间存在，他会绝对不允许这种情况出现，所以他不能允许中国人就是在灵魂上有一点点自由，中国人的灵魂上根本是没有自由的。从反右到文革，一步一步加深。其实现在，反右和文革根本没有结束，只是升级版而已。我就谈到这里，谢谢。好，谢谢您，庄先生。我们再来听听新疆的黄先生，黄先生您的说法，请说。中国可以在美国的大学成立党支部，也可以在国内的外国大学建立党支部。反过来，我认为美国也可以在中国开办的大学成立西方政党的党组织，同样也可以在美国国内的外国大学成立本国的西方的普世价值观的党支部。这叫来而不往非礼也的互相制衡和交换关系。谢谢。好的，谢谢您，新疆的黄先生。慕容先生，您的看法呢？黄先生的建议，那要不美国的大学是否也应该在中国来设立类似像这种共和党、民主党的党组织？您的看法？大学里边呢是要远离政治的，大学要在政治中立，所以呢，这种在大学里边设党支部什么的，本身就是一个非正常的做法。喂，哎，是听得到您说，我觉得像新疆那位先生的这种提议呢，可能在民主国家自由世界呢不可实行，因为大学是个学术机构，它是要离政治要远一些的。只有在中国这样的集权或者半集权社会，它是会把党控制一切呢，是看得这么重要啊。在实际上，在自由世界呢，我相信那个这个党对不管哪个党对正常人来讲都没那么重要。好的，我们现在呢就来看看我们在刚刚新闻导言当中也提到我们要报道的另外一个消息，就是最近在美国加州戴维斯分校，加州大学戴维斯分校发生的有七名中国的公派访问学者，那么在这个校园里设立了中共党支部。那么美国之音记者呢肖宇，他在这个前几天也采访到了成立党支部的这个该党的支部书记牟新森教授。那么他证实了现在这个党支部呢，因为他们在了解他是违反美国的相关法律之后已经解散了。美国之音也特别采访了加州大学戴维斯分校公共事务部门的人员，那么他们的说法是这样，我们来听听这个校方是怎么说的。牟新森是加州大学戴维斯分校的一名访问学者，他的访问时间是从2017年9月到2018年9月这一个学年。使用学校的资源参与任何政治活动都是违反学校规定的。根据我们掌握的信息，他现在已经没有这么做了。And it is our information that he is not doing that.那我们知道这起事件呢，实际上也是因为牟教授他所属的母校大连理工大学在他们学校的网站里面加以报道，所以因此引发了各家媒体的关注。那么美国之音记者肖宇特别报道，这个大连理工大学在他们的网站上现在这篇文章已经被该校给撤下来了，但是他们当时在网站上盛赞这些访问学者是身处异国他乡，讲政治，强党性，凸显党员本色，并且表示呢，党支部的成立使留学海外的党员找到了组织归属，能够使他们的相互监督并且敦促坚定共产主义信仰，来共同抵御国外各种负面思想的侵蚀。那么照我所说，刚刚这个大连理工大学的这篇文章现在是已经撤下来了，我想继续请教两位专家，先请慕容雪村先生来谈一谈，针对这起事件您又有什么样的看法？这是由中国的官派学者来到美国的校园设立党支部。我认为呢，这个更大可能是一出闹剧，可能成立党支部这些人呢可能只是投机者，他们在觉得这个形势之下怎么样才能为自己的前途呢多点利益呢，所以呢他们想了这么一个招数。但这些人呢既不了解我觉得真正的人的就是自由人应该是怎么想的，也不了解自由世界的做法，所以呢搞了一个啼笑皆非的荒唐剧。
我不太相信呢，他是由中国官方授意这些访问学者在那边成立党支部的。因为中共呢跟世界打交道呢，其实还是有一定经验，我觉得还不至于说蠢到这种程度。这样，但是这样的活动呢，你能看得出来，我觉得这里边最有意思的是，中国这些专家学者教授，他们中间有一些什么样的人？像这些人呢，我觉得你比如说，当你加入入党呢，这本身已经这个事情，我觉得已经不是什么特别光荣的事情。你跑到那种地方去，成立一个共产党的党支部，还骄傲的于此宣称，然后这些呢，无非为了自己一点个人利益而已。我觉得这种人呢，就是简直是无法评价。嗯嗯，那么吕秉权吕教授，您的看法呢？我看见就是在欧洲或是美国呢，这种由中国这个驻外这个学者成立党支部呢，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的事了。以前不少是地下的运作，还有一些可能呢，他没有公开出来。但是最近这个事情就是浮上那个水面，我也赞成好像慕容所劝老师所讲的，不少人可能也为到自己的利益，觉得呢这个就是非常光荣，为党啊做了一个海外当党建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然后呢就想把他那个拿来领功。然后呢，我更深入想，就是要问一个问题，就是这个中国共产党呢，在中国大陆本身呢是没有注册的一个团体或是政团的，在那个查册呢，它是没有这个正式的那个登记。在海外来讲呢，他这样搞一个党支部，然后呢，你在中国本地呢又没有正式注册的话。那那个美国海外方面，如果说真的要用这个法律去追究的话，够紧啊，这个中国共产党算不算这个没有注册的非法组织呢？这样子，我觉得这个问题从根源上，一个没有这个注册的组织，然后在国内这么掌控这个国家的资源，然后呢，现在随着他的国力越来越大。他其实现在在乘着这个一带一路呢，就不停的发起这个企业各方面都要大搞这个海外党支部，这个学校呢，我觉得他也是乘着这个风浪，就要服务这种大的这个格局。嗯哼，我们现在在网络上有不少的网友留言呢，我们就先来看一看我们的网友留言，然后稍后再回到两位继续我们今天的讨论。这位署名叫 Ed Zhao 的这位网友，他说中国在经济上的成功引发了他在意识形态上的盲目自信，而这种盲目自信呢，也必将导致其在国内和海外的意识形态的扩张。然而中共所推销的这种严重损害基本人权的红色意识形态，由于其根本上是反人性的，难以产生吸引力，最终将会导致越推越反，会让更多的人认识到他其本来的面目。那么另外还有这位署名叫谢谢催化的这位网友，他说中国官吏韩正说中国是世界上最民主的国家，我认为他这种民主就像皇帝的新衣，其实什么都没穿，在中国只有说谎才能做个太平老百姓，习近平实行的是法西斯统治，而且越来越用上瘾，似乎还要推广到全世界。最后呢，我再看到我们这边有一位署名叫 Warrior Matters 的网友，他想要提问了。他说中国的高校现在越来越多跻身世界各大高校排名榜单，但与此同时中国党管一切的指挥棒对高校的管理也越发显著，他想请教的是去行政化是不是中国高校无法突破的瓶颈？那么如果无法实现去行政化的目标，对于实现中国教育的公平化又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这个问题我是不是能先请慕容雪村先生，请您来谈谈您的看法。我觉得重要的是去意识形态，就是在中国大学呢，你知道每个大学的第一把手几乎都是党委书记。在这种情况，在这种管制之下呢，有何学术可言呢？曾经呢，在几年之前，在中国环境还稍微宽松点的时候呢，也有学者呢提过让一切党派退出高校，但这个呢显然是不可能。我觉得，在中国呢，你仔细观察，我觉得任何行当、任何事业，要想繁荣起来，一个核心问题呢就是不能要这个党的领导，
如果大学呢没有党的领导了，我觉得大学就会办好。啊，哪个行当呢？如果没有党领导了，就会办好。但是现在呢，党反而强势回来，党要管一切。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在未来几年呢，大概中国整体的形势应该是不乐观的。嗯，我觉得无论从政治生态上，从经济上，从个人生活上，我们可能都会面临巨大的困难。当然了，这个党呢，本意是想一方面严控社会，啊，一个同时呢保留一定的市场活力。但是我觉得在这种做法之下呢，这个市场活力会越来越低，啊，社会呢会越来越僵化，最终我们有可能会退回到一个黑暗保守的贫穷的社会中去。嗯，吕秉权先生，您的看法？其实办大学最重要就是那个自由的思想，还有呢就是这个一个活跃的这个办学环境。但是这个习近平上台以来，这个大学呢基本上就是只能就是只有一种声音，就是跟随着那个党说话。所以你看他们的那个动作非常快，这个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出来之后呢，各大学呢就立即搞这个习思想的那个研究中心，就这个政商的拿来想当冠军一样。这个上大学这样要讲风骨，讲这个学术风范的地方，将来就是阿谀奉承了，这个是非常要不得的。还有中国这个学术自由的前提，不单只在国内实行，甚至呢这个国际的期刊，这个很多著名的期刊呢都因为中国政府这种压力呢，要把这个研究的那个中国的一些论文啊，敢于讲真话的一些论文，把他们全撤掉。如果海外的这种学术的那个论文的机构都可以被他们予取予回的话呢，对国内的大学的这个潜答呢更加是不用这个客气呢。所以我觉得这个中国大学它肯定有潜有这个硬件的硬实力，但是呢你要说这个大学真正的排名能提升呢，它其实一定要讲这个学术自由创新，没有这块呢，长远来讲呢，中国的软实力上不去，很难成为世界一个真正的大国。是，那么就像吕秉权教授您刚刚所提到的，国际学术期刊网站呢，在最近，那么迫于中国的压力，删除了一些带有敏感字眼的这个期刊文章啊。在今天，英国的《金融时报》又报道了，又有一家，这是美国的一个学术出版社，那么也表示他们收到了相关的警告，必须要在中国进入市场的话，要接受中国当局的审查。那么在这篇报道里面呢，《金融时报》就援引了国际出版商协会的说法，表示中国正在使该行业处于不可能的境地，出版商必须对自己的言论自由承诺做出妥协，否则就会被挡在世界最大市场之一的门外。恐怖气氛正蔓延到中国的境外，可以说这也是进一步的强害了学术自由的一个新的发展。那我们现在在网络上仍然不断的有网友在提出他们的看法和意见，我们再来听听这位署名叫吴景刚的这位网友，他说了，中国在学校建立党组织本来没有什么奇怪的，1949年建政以后，大陆所有的大中小学校都有党组织，所以1949年以后再没有学术大师在中国出现了。所谓党组织对思想学术的钳制是立竿见影的，别说中共破坏规则，中共本身就是规则，领导一切，破坏一切，毁灭一切。举中国数千年诗书典则、礼仪人伦一旦扫地荡尽，何况外来的大学呢？还有这位署名叫王军的这位网友，他说外企和私企都要建立党支部，包括美国的大学，不过在美国大学的党支部很快就自攻了。还有这位署名叫孙杨的网友，他说了，当下中国就是一个退休教师在家里办个一对一的家教，居委会也会去发展其入党，更不要说是大学了。所以看起来形势非常的严峻，接下来我想要请教两位专家的就是，您认为西方世界对于这样的一个发展或者中国的野心和企图有没有足够的认识？2009年，我们看到在世界范围内，各地大学的孔子学院纷纷面临被撤离或者被排斥或者被关闭的事件。您认为这是不是西方世界的一种觉醒呢？但是这样的觉醒现在足够来抵挡中国有意要来进军这个教育领域的控制吗？我想先请慕容雪村先生谈谈您的看法。西方社会呢对此有一些认识，但是我觉得到现在他们低估了这种，你比如中共试图审查全世界，
所影响全世界的这种危险性。然后我在北京呢，我经常能见到来访的各国政治家，就是听他们谈起来呢，我觉得他们没有多少人对这样的问题呢有清醒的认识。大多数人呢到中国来是为了中国订单来的，是要给中国做生意。而对于中国的人权状况、中国的言论自由、思想自由呢，他们并没有那么重视，或者并不像以前那么重视。更重要的是呢，他们意识不到跟中国的生意呢带来的一些负面效应，就对他们国内的负面效应。在你国内说多设几所孔子大学，固然可以多拿一些钱，但对你的学术氛围有什么样的影响呢？在你的国内呢，你比如说开办一些中资机构，开办一些华文媒体，固然呢可能多一些生意，多一些就业，但是对你的意识形态，对你的就是国内的这种言论状况又有什么样影响呢？我觉得大多数人是没有这样清醒的认识的，包括那些外国的政治家们。刘秉权先生，您的看法呢？您是不是也如此悲观？那么就像刚刚慕容雪村先生在节目一开始的时候也提到，如果照这样的发展趋势下去，可能很多的外国大学都会放弃到中国去合资办学了，因为他们在很多的方面受到了限制。那么您觉得西方世界是不是有这样的体认，他们能够采取什么样的因应措施呢？我估计因为中国是一个那么大的那个市场，无论他的学生到海外去，或是这个海外大学都那个中国里面去办学，所能那个赚取的这个钱来讲呢，中国是一个难以取缔的一个市场，代替的一个市场。所以呢，我估计呢，不少那个大学可能他们也迫于这个盈利来讲呢，不会真的那个非常计较，因为你看这个不少这个做生意的这些企业，他们有各种各样的那个妥协，为的就是这个中国的一个市场。然后呢，这个不少那个大学现在慢慢呢也变成一个学店一样的那个模式。所以呢，我估计只有一些非常有那个就是权威的、很有那个名望的那个大学，他们呢可能会就是不妥协，退出这个中国的市场。但是呢，对不少始终于就是看重市场来讲的那个办学机构呢，他们呢不会放弃这个中国市场，有时候呢妥协一点，然后呢打一些擦边球，希望呢就是能暂时隐喻负重，然后长远呢还可以慢慢的那个透个气。然后中国现在呢，他觉得这样自己的一个空间模式呢非常成功，然后呢也希望国际间呢来学中国这个所谓中国方案呢。你看那个十九大报告呢，其中一点呢就是推崇这个中国的摩西经验，就是中国可以搞集权，可以搞各样空气，然后呢这个经济繁荣，那个党的执政呢就是非常的坚固。这种摩西呢令到不少国家呢非常羡慕中国的这种厉害之处，然后正研究是用什么方式呢可以吸纳过去。所以呢，中国现在这种麻木的自信，没有人去敢于落魄他这个自己的方言来讲呢，我觉得是非常危险。有一天呢，当你以为自己是非常厉害，但是呢你整个那个学术研究这个自然啊，全是讲方话，没人讲真话去把这个国家真正的有利益的东西讲出来的话呢，这个国家的前途是非常危险的。嗯，我们现在再来听听在电话线上还有几位观众朋友在等候，这是来自辽宁的孙先生。孙先生您好，请说。哎，你好。你好。共产党只是一个组织，共产党也不是洪水猛兽，美国也有共产党，日本也有共产党，在海外建立党支部也没什么可非议的。我支持在海外建立党支部，让共产主义红色的光辉照亮全世界。好，谢谢您，辽宁的孙先生。我们继续再来听听下一位，这是来自浙江的张先生。张先生您好，请说。张先生您好，请说。哎，请说。你好。嗯。哎，我把那个静音，我把那个。那个什么三小表。好的。喂。哎，请说。哎，你好。哎，你好，你好，谢谢。
我是那个很小的时候就关心这个 VOA， 这个 You are listening to the voice of America。 那么现在我说一下哈，从共产党68年建政以来哈，他没有一切不掌控的，从掌控女人的子宫到掌控人的头脑，他都是在管人的意识形态，他没有放弃过管控民众的一切。那么现在所谓这个卢伟先生下台了，那么卢伟先生下台可能出来100个卢伟，那么他们掌控网络的这个信心的措施都不会改变的。那么是改变呢，只有从政体上改变，那么就是消灭独裁，走向真正的民主。那我就说到这儿。好的，非常感谢您，谢谢，也谢谢您的加入，谢谢您，浙江的张先生。谢谢，好，谢谢。我们现在继续回到我们的现场讨论。我们在网络上也有不少的网友在发言。我想，再请两位嘉宾在为我们做总结前，我们再来看一看几位网友的这个发言。这位署名叫席元的这位网友，他说：49年后党就无孔不入了，已经到了登峰造极的地步，巴不得把居民每天吃的穿的都要管起来。另外，这位署名叫 Kevin Fu 的这位网友，他说：党指挥学校，破坏学校学术自由，可是奇怪的是，清华北大的国际各种排名却越来越高，这很难解释。另外还有这位习皇大帝，他提到了，他说中国大学是党委负责制，党委书记是一把手，校长一般是副书记，所以他说慕容雪村先生说的没有错。那么接下来还有这位很有意思的这位网友，署名 Aaron 的这位网友，他说我们现在的学校啊，哎，我们同学入党有的只是因为女朋友要入党，或者是要看看入党是否影响出国留学，如果不影响就入党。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在中国民众普遍当中啊，慕容雪村先生，大家也有这样的一个体认，就是入不入党现在纯粹就像您刚刚说，是不是有利可图，是不是有这样的一种方便性。但是呢，在实际上我们现在其实在海外也看到有不少的这个问题，就是刚刚我们在节目中香港的民主墙的争议，还有在去年我们看到中国独立作家余杰先生他在台湾的交通大学进行演说的时候呢，结果遭到了中国的留学生连续的质问，甚至质疑他呢诋毁污蔑祖国，而且强调中国是有言论自由还有宗教信仰自由的，称余杰是在污蔑祖国。那么当时余杰非常感叹地说，在自由的地方居然还要当奴才，真是可悲。那么从这样的连串的事件来看，来我们现在看到不仅仅是中国当局他想要来掌控，实际上有不少从中国甚至来往到自由世界的一些学生，他们在个人上面他们都是忠诚的党员，非常的愿意来为中共来效力。在这样的一种趋势之下，您觉得有什么办法才能够得到民众的觉醒，什么样的办法才能够阻止这个镰刀斧头进军世界甚至是各大校园呢？您的看法。这种现象呢，我们称作的小粉红现象，这些可以往来西方、可以往来自由世界的年轻人们，当然现在反而更加爱国，这是让很多人都琢磨不透的。其实呢，我觉得并不是说爱共产党，也并不是爱共产党的理论。我觉得呢，包括现在在国内的年轻人对共产党、对共产主义已经没有多少兴趣了，而且共产主义这个大幌子呢，已经失去了它的号召力。相当多的人呢入党都是为了自己的利益，为了自己的前途。为什么这些人会出去以后反而更加爱着国家？这几年呢，我觉得这跟中国这几年的这种经济发展有关系。他们错误的把党、政府跟国家呢混为一体了，就是有人说中国的坏话，有人说中国政府的坏话，那就说中国的坏话，那就说我的坏话。我觉得这种同情心理呢，它的泛滥，然后导致这种现象。所以他们这些小粉红们在外国呢，会试图发出自己的声音来。我觉得这种问题呢，并不是特别值得忧虑，并不是特别值得忧虑。因为呢，这些人呢，随着他的年齿增长，那么他渐渐就会体会到在中国大陆生活的种种挫折与痛苦。而且呢，这些人呢，我觉得本身呢，说话也并不一定出自真诚的，否则他们为什么要去国外留学，而不是在国内继续读书呢？既然他们呢，就国内的学校那么好的话，同时呢，我觉得在现在这个时代呢，我们也无力对抗这样的宣传，跟洗脑措施。我只是在中国国内，我们无力对抗。我觉得只有等一天呢，就是他们这个没有这么强大的宣传了，没有这么多钱了，那么也许再会再有空间。事实上，
我觉得不需要担心的就是中国政府呢不会这么一直有钱，他做的一切措施呢全是反市场的，反市场必然影响经济增长，而现在呢他的各种事业包括对海外的这种审查事业包括这样的一个事业呢全都建立在一个基础之上，就他有钱，相信吧，我觉得未来呢他手里不会有那么多钱了。好的，刘秉权先生，给您45秒左右时间跟我们谈一谈，您觉得接下来要怎么样来扭转这样的一个趋势？真的是要像我们刚刚有一位观众朋友所说的，要等到中共政体上的改变吗？还是说等到民众的觉醒？您的看法？这个要等那个民众啊，有一个独立思考的头脑。现在就由于那个内地呢，这个灌输的那个教育一直呢就是单一的洗脑，很多民众不知道外国的世界怎么样，而当权的人呢都把他们的那个子女啊家产呢都安排到国内外去呢，有所谓呢就是留下穷人来爱国，有钱的人都找出去呢，如果他们真的爱国的话，为什么他们的钱他们的护照都在外国呢？我觉得这个要看他们的行为，不光他们的那个说话。中国要真的强大呢，还要国富，真的民富民强才是。这个民强要民众有真的头脑，有真的钻研。好的，我们非常感谢两位专家。今天我们时事大家谈的讨论，因为时间关系，只能进行到这里。我们再一次感谢慕容雪村先生，还有吕秉权先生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时事大家谈是一个自由论坛，嘉宾、听众、观众所发表的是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明晚焦点对话将继续与您探讨十月革命是如何改变了中国与世界的历史，请您按时锁定。我是郑玉文，祝您晚安，我们下次再会。